诗篇第九十三篇一节，耶和华作王，以用威严做衫来穿；耶和华用能力做衫，用能力下腰，世界就坚固，未摇动。你的宝座对古早建立，你对永远就有。三节，耶和华，大水发起，大水发出声，大水发起应。耶和华伫悬的所在大有能力，赢过这的水的响声，以及海的大应。耶和华，你的法度上确实，你的殿永永称作圣，是合宜的。